麻烦帮我们填下这个。好，那这样就可以了。同步动，双手举高，把钱拿出来。把钱拿出来。 敢报警就死定了！把钱放进来，动作快！把钱拿出来！干！ 喂，你敢是说你手上的带钱就死定了？那我现在把钱拿去分给你们。不行，如果现在拒绝的话，大家一定会被警察抓到。等一阵子再说。不过这段时间我会一直找人监视你。如果你敢试图这笔钱，你就别想看到你妈了。好，我知道了。臭，什么鬼地方啊？因为这里需要他查查，万一澎湃客户电话没交怎么办？忍耐一下吧，拿完钱我们就能闪人了。都在。这不是阮医师吗？听说你最近联合诊所赚了很多钱，还想来找我们分钱呢。哎，陈东怎么还没来啊？就只剩他了哎。对啊，迟到那么久，该不会自己把钱藏起来了吧？什么？藏起来？那我们现在分头去找啊！好啊，好啊，走啊。走。那我们30分钟后就在这里集合哦。好。靠背哦，陈峰去哪啊？躲起来。苏雅，走了。哦，要是找他，我要揍你。哎，不然我们一起找。好。建明，我有点害怕耶，不然我们一起走。哦，好啊。哎，你有没有听到什么声音啊？应该是脚步声吧。没有。哎，星宇，星宇你怎么了？陈芳，你为什么要这样做？不要跑啊！哎，有没有看到陈芳啊？找不到啊。怎么了？我跟建明被袭击了。天哪，星宇，你的头流血了，我帮你止血。哎，所以刚刚到底怎么了？
刚刚我跟星宇在路上走到一半，就被陈芳袭击，然后我一直很想要反击，但最后他还是逃走了。可恶！不但把钱私吞，还袭击你们，他是不是疯了？他可能还没走远，我们要不要回去你们被攻击的地方找找看啊？对，不把他揪出来，实在太可恶了。好，那这次大家一样分头找。这边讯号有点差，我们一样1小时后这边见。好，可以。